咒：传下当来大藏经，今尔刹你常持念，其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不尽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。恭诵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。孝子谢氏即为先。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回言。其夫人间不是孝，回心护孝千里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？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你得俗名先学孝，三从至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死后孝子万古传。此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然孝在心，孝不在貌。孝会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平安。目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光晚心隐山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今有我孝寿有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以后尽孝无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世传，孝性温和孝未藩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帆布孝亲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第三节后学来接着念。当知孝自是
丽香姐，后学接着念。我行善，也不教，教上丽香姐，佛力超久。后学接着念。大哉笑乎大哉笑，笑以无穷，笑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笑，离笑人伦颠倒颠。念得百遍10遍千个笑，念得百遍万笑人。诗婷有什么问题吗？诗婷有什么问题吗？诗婷，丽香姐，因为你的收讯不太好。真的吗？我没有学的嘞，我念完了嘞。我念完了。好，那接着回向文。弥勒救苦真经啊，我念完了呢，我收讯很好啊。丽香，你的收讯断断续续的啦。真的。我感觉我有甲看板格呢。对，但是你的麦克风。你的麦克风没有声音。真的吗？你有在线上。对，但是你的麦克风，你离你的手机或者是电脑太远了。真的吗？因为我在看书啊，我没有看书不会练啊。可能是电风扇在吵。好，重新。有，那我电风扇关起来了。弥勒救苦真经。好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赤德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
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府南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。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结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圣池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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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恩师、各位贤贤、各位领任，晚安。谢谢丽香姐导读哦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领任，还有贤贤大德们一起诵经。拜拜。感谢浅浅慈悲，感恩再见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节快乐。优秀的全是母亲节快乐哦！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简经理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晚安。简经理晚安。晚安，大家辛苦了，晚安，疗验快乐。简经理疗验最多，疗验快乐。